今天让我们来谈谈佛陀到底做了些什么让他成佛。我们之前已经说过了，说佛陀呢也是一个通过走过众生所走过的很多的历程，然后呢通过在这个六道轮回里不断地圆满自己，后来他成佛的。好，那既然是这样，既然是人人如果要有决心也有可能要的话可以修到成佛，那这个问题就重要了，到底他做了些什么让他成佛，让他战胜自己种种的不圆满，累积了种种的美德功德和圆满，然后最后成佛，这个方法重要。那释迦牟尼佛在过去燃灯佛的时候，他因为之前已经累积了很多的那些功德，所以呢在燃灯佛的时候他已经有那个成阿罗汉的条件，但是因为他想继续的圆满自己，累积更多的功德，以便让他也能够成佛。佛陀当时他就在想，他希望自己能够像燃灯佛一样，也能够度化更多的这个众生，所以呢他就开始他就发愿，在燃灯佛前发愿说要成佛，那这个愿得到燃灯佛的认可和受记，所以呢就确定了他会成佛。从那个时候到成佛呢，相隔四万个阿僧祇劫，有十万个劫，这是很长的那个时间啊。然后呢在这么漫长的时间里，他一直都在累积种种的功德，其中有布施、守戒、处理，就是出家身心处理去修行、布施、守戒、修禅，还有智慧，还有精进、忍辱、真实，还有决意，还有就慈心，还有舍心，所以这十种，它累积这十种，我们叫波罗蜜，这十波罗蜜。那这十波罗蜜呢它又分成三个等次去圆满它，一种就只是表面上去做布施、守戒、处理等等，然后呢到有些时候甚至面对生命的肢体要被切割啊，要面对这个牺牲身体的一些部分作为一个考验的时候呢，我们的菩萨也毫不犹豫的会去奉献出去做，他为了圆满他的功德，他不会让这个圆满这些功德的努力被卡在这点执着啊、牵挂啊，或者是这个极限，它不能基本上呢就是一种没有极限的善。然后呢甚至到一个阶段呢，甚至面对生命的危险他也要去完成他的这些任务和使命。所以在这样的情形呢，就三个等次的这波罗蜜，所以称为十个种类，就是我们叫三十波罗蜜了。然后呢生生世世一直都在这么做，它的效果是如何呢？它效果就是这样做的时候呢，它培养起来的善法不是一般人善法，是经得起考验的善法。我举一个例子说，一般人如果是守五戒，你们都知道不杀生、不偷盗、不邪淫、不妄语、不饮酒，也许方便的时候呢很多人都会守，但是不方便的时候呢，面对诱惑的时候、面对考验的时候、面对威胁的时候，那我们就会看到很多人有些时候守不住的除非是那个信心很强、意志坚定的人呢，他才能够在艰苦和考验、诱惑、打击之中还能够守住他的法、他的善法、他的美德。很多人的美德呢会经不起打击和考验，但是呢我们的菩萨他们在累积波罗蜜的过程中，他为了保护这些善法呢是没有极限的，就是你怎么刁难他、怎么威胁他、怎么诱惑他，他的善是经得起考验的。所以这就是菩萨累积波罗蜜跟一般的人的不一样。所以他做了这么多过后呢，等他的心几乎没有弱点了，然后呢做最后的冲刺，然后呢修学，在那个时候成就他的止禅和观禅，到后来呢他就看清生命的真相，他在成佛。但是在成佛以前，他是累积的那种新的训练、累积的功德所做过的准备工作呢实在是非常多的。